五味子又到了上山吃野果的季节了。这个前段时间拍过，现在已经开始红了。这边的红的特别好，这个东西吃起来甜甜的，挺好吃的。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你看这东西长得这么大，这个我们叫磨磨椰树，上面长着的，这个最起码得有20-30斤。转到前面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看它长得马上把这个树包住了，特别大。这如果是桑黄就好了，找桑黄的路上偶遇的，就是深山老林的弄不回去，不然这个也挺好看的，这么大。